那兔里的历史名场面，你知道几个呢？那真是有点含梗量爆表。我们先从第一季说起，看看那兔里被人津津乐道的名场面。首先是鹰将的预言帝身份被坐实，那是为我们核弹事业做出了很大贡献。1956年4月，伟人提出种花家，要研制出自己的蘑菇蛋，结果鹰将和毛熊就因此破天荒的联合了起来，对兔子实行技术封锁。当时鹰将的总统肯尼迪更是嘲讽力度拉满，表示种花家肯定造不出来。要么这只兔子有主角光环，不然除非我死了，否则兔子必须吃下这集重拳。不过也真是奇怪，当肯尼迪在位的时候，我们确实没把蘑菇蛋搞出来。结果在1963年的时候，肯尼迪被人脑洞大开，然后过了一年，种花家就向世界宣布：诸君且听龙吟。两幺七报。所以网友们都戏谑道，肯尼迪为了不违背自己的诺言，便把自己给献祭掉了。但这还只是开始，由于种花家造出来了蘑菇蛋，让鹰将为首的小团体非常慌。于是鹰将为了稳定人心，就发表了一系列离谱言语，可谓处处都是伏笔。兔子它有蛋水不出，是不可能威胁到我们的，不要被那种纸糊的兔子吓破了胆。兔子它有弹无枪。可没想兔子的发展完全跟鹰将的话反着来，兔子只需要按照鹰将的毒奶一步一步走过来，就完成了蘑菇蛋的一条龙研发。最起码这货的蘑菇还太小嘛。上去踩着好听来一个。只能说鹰将真是个大功臣，而且后面的氢弹研究鹰将也有出场，那是要把毒奶进行到底。兔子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我够了，我知道是你。看到祖国这么流氓，我就放心了。这就是历史名场面，鹰将无耻，兔子没输。兔子不但战斗力强大，其实各种套路玩的也很花。在重回联大的时候，我们刚开始非常谨慎，在面对我们认为不好的议题时，就使用了弃权来表示自己的态度。为此鹰将是有苦说不出，毕竟他作为联合国的主要话事人，老是有弃权票，那不是打他的脸吗？于是便找到了兔子，希望我们可以不投弃权票。我们听进去了，在面对选举联合国秘书长的时候，我们直接投了一票否决，把鹰将的候选人直接否了。这下让鹰将破防了，开始你来我往，直接连续16轮投票，兔子和鹰将轮流否决，这把鹰将整得没办法，才有了上述的名场面。后来鹰将不得不找到我们，私下进行了说和。得了，我没见过这么坏。承让承让。历史名场面之国际援助，两边都给武器，就是国际援助。你在那逼供无人机版。那你在这干什么呢？当然是为了国际援助啦。兔子作为蓝星的金牌军火商，在两伊战争的时候直接同时交战双方，让两伊战争变成了中国武器展览会。伊拉克和伊朗也是疯狂买买买，把我们当成了指定供货商，更是用我们的中文说明书让伊拉克差点把鹰将打哭。名场面之回家过圣诞。听说了吧，被这抽烟斗的鹰将说圣诞节就能结束这场战争了。这是麦克阿瑟历史性的打脸时刻。抗美援朝的时候，麦克阿瑟作为联合国军的总指挥，根本就没有把兔子放在眼里，所以在制定总攻计划时就直接表示要在短时间内轻松打下朝鲜半岛，所以他才说出了这句足以在历史书上留名的话。而且最关键的是，这句话被鹰将的报纸大肆报道，直接宣传到了全世界。但其实在麦克阿瑟说这句话之前，兔子的志愿军已经夜间行军，跨过了鸭绿江。在志愿军们钢铁般的战斗意志和超越时代的战术穿插之下，他们克服了装备的劣势，直接暴打了鹰将为首的联合国军。平安夜的那晚，鹰将不但回不了家，还直接被打回到了三八线。直到三年之后，兔子和鹰将在停战协议上签字，麦克阿瑟的回家过圣诞就成为了名扬世界的大笑话。历史名场面之团旗当替补，还是在抗美援朝的战场上，鹰将的北极熊团作为建国时期就有的部队，在长津湖战役中，他们负责在新兴里地区狙击志愿军们，结果面对志愿军们的攻势直接被打崩了。后来为了掩护美军的王牌陆战一师，直接被我们的志愿军全歼，团旗被我们的战士缴获，整团番号宣布被打没了。这就是志愿军被称为轻步兵之王的原因。